为什么古代中国的名家与墨学、古印度的阴明学都没有成为科学的基础方法论，而只有肇始于希腊的形式逻辑，成为了现代逻辑学的源流、科学方法论的基石？相较于其他文明，古希腊文明为何可以一枝独秀呢？古希腊逻辑学又是如何产生的呢？今天我们用一条视频的时间来说明古希腊逻辑学的特殊之处。Logic 逻辑，它的词源是古希腊语中的罗格斯。赫拉克利特曾经将罗格斯作为一种哲学概念使用，他用罗格斯来指代世间万事万物的变化和准则。而在此之前，罗格斯在古希腊语中的一般语境下多表示语言和言说。讲话在古希腊城邦中可是一项尤为重要的事情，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城邦国家就属雅典最甚。由来于地中海周边的地理环境，这使得希腊的城邦本就是天然隔绝的，每个城邦都必须结合自身的实际需要，建立自己的立法和制度。在这里，人们并没有像那些古老的东方专制国家一样，过早丧失了讲话的自由。在雅典城邦中，人口鼎盛时期大约有30到40万人，而公民的数量不超过6万人。小国寡民的特点让雅典得以实现直接民主制。在雅典的公共广场上，除了有自由贸易的市集功能，更为重要的是，它为公民们提供了一个发表观点的场所。这样听起来，雅典的民主制度好像是很不错的，但在实际的操作过程中，民主制度是非常需要技术门槛的事情，因为法律的规定只是一个应然标准，它与现实的情况是有出入的。换言之，如果人们没有能力来实现，或者没有足够的条件来保障公民的权利，那法律条文只是一纸空谈。所以雅典人在保障自由这件事上做出了许多的努力，典型的有梭伦改革。梭伦为了防止贵族逐渐垄断议事会的席位，于是他废除了贵族的世袭特权，按照公民的财产和收入来划分为4个公民等级，以此来鼓励人们通过创造财富来改变自身的社会地位。梭伦还成立了公民大会，从此执政官的选举由公民大会直接选出。由于公民大会并不是一个常设机构，而且梭伦也担心公民大会的成员会被收买，另一方面，为了处理日常的事务，为了限制公民大会的权利，梭伦又在战神山成立了400人议事厅，作为雅典的常设机构。议事厅由每4个部落选出100人作为代表，由这些最为了解城邦实际情况的人来预审公民大会所要讨论的提案。为了防止司法的腐败，梭伦成立了公民陪审法庭。当然，这里的公民并不是真的陪审角色，而是担任类似法官的角色。公民可以审判一个人是否有罪，所以民主并不是一个言之无物的制度，并不是在法律中体现了公民的权利，公民就真的拥有这些权利。具体要看它是怎么执行的。当然，雅典的政治制度也并非是一成不变的。总的来说，梭伦改革基本奠定了雅典城邦的政治格局。既然雅典是直接民主制，那就需要开会。如何开会，如何提高开会的效率，就显得尤为的重要。当时的古希腊人会使用一个水钟来限制每个人的发言时间，所以一个公民在有限的发言时间内，如何尽可能的提高自己的说服力，成为了雅典政治生活的第一等钥匙。当时的雅典逐渐出现了治术师这一职业，在哲学史上，治术师也被称之为智者，他们以兜售雄辩术为生，经常被一些有钱人请去做自己的家庭教师。有的时候，他们也会替人辩护为业，收取一定的辩护费用。我们千万不要以为这个职业是高尚的，相反，在当时的雅典，这个职业并不高尚。在苏格拉底、柏拉图、亚里士多德这些哲学家看来，智者们只是为了获得报酬而工作，他们为了赢得诉讼或者是公共辩论，通常是不择手段的。他们经常会凭借自己的口才颠倒是非黑白。对于雅典的公民来说，他们真正所需要的是所谓的雄辩术吗？不然，他们真正所需要的是如何判断真假，如何厘清定义，从而保障自己的公民权利不会受到非法的侵害。但我们必须承认的是，
不是人人都能成为苏格拉底、柏拉图这样的哲人。大多数公民是无法在公共辩论中对抗这些治术师的，甚至稍有不慎，他们就会被迷惑、被欺骗、被洗脑。然而，亚里士多德建立了一个把推理原则精准形塑的可靠系统，这就是亚里士多德的形式逻辑。其中最为关键的就是三段论。三段论当然是一个准确的翻译，它非常能够说明这个论证的结构是怎样的。但是在我看来，三段论并没有翻译出它的精髓所在，因为当年亚里士多德的用词是 syllogismai， 推理。推理的词源在古希腊语中是 syllogismai， 它并不是三段论的意思，它最早的含义是共同思考、共同推导。也就是说，逻辑学从一开始就是一个公开、透明，在原则上能够为每个人所获得的审视手段。只要我们按照固定有效的规则展开一般操作，人人来推导它的结果都应该是一致的。你不需要成为像苏格拉底那样善辩的人，更不需要成为柏拉图这样才思敏捷的人。原则上，你只需要掌握这些推理的规则，就拥有戳破谎言、阐明真相和他人达成共识的能力。后来，逍遥学派的传人们把它们汇编而成，称之为工具论。在工具论中，主要包含了亚里士多德的6篇著作：范畴篇、解释篇、前分析篇、后分析篇、论辩篇，还有辩谬篇。那古希腊的逻辑体系相对比古印度或者古代中国的逻辑体系有什么特殊之处呢？凭什么它可以成为科学的基础方法论呢？其实我们在亚里士多德的解释篇中就可以发现它们之间的重要区别。亚里士多德在解释篇中解析了一系列的语法问题。是的，语法是逻辑学的必要条件之一。如果一个地区的语言它本身的语法体系就是明确有效的，那它在产生逻辑学这件事上就有更有利的充分条件。如果在某个地区它的语言在语法上本身就是含混不清的，那它可能就无法产生逻辑学。即便产生了一些与逻辑学十分相似的论证技巧，它也很有可能没有办法变成今天的现代逻辑学。另一方面，亚式逻辑是典型的自由学术。自由学术有一个极为关键的特征，自由学术是指那些探求事物自身的纯粹知识，而不是实用的知识。用我们今天的话说，就是为了学术而学术，为了穷理而穷理。任何与生产、与温饱相关的知识都不是自由学术所关心的。举个例子来说，理论科学和科学的技术应用就是截然不同的领域，因为理论科学是纯粹知识，而关于科学的技术应用则是强调经济效益的。这里涉及到科学观的问题，以后有机会我再单独出视频为大家讲解。那为什么是希腊呢？为什么希腊可以产生如此自由高尚的学术追求？对此，曾经有人询问过亚里士多德，请问哲学是如何产生的？注意，这里的哲学是古希腊时代语境下的哲学，也就是爱智慧。实际上，它包含了自然科学、数学、几何、天文、物理学、地理学等等今天被我们已经细分的学科。亚里士多德回答道，哲学起源于闲暇与经义。答案是十分显而易见的。亚里士多德认为，希腊的自由民有的是时间，也只有自由民这些摆脱了温饱困境的人，才有能力、有条件去寻求那些关于事物本身的纯粹知识，因为他们根本不需要去顾虑这些知识能否帮助他解决温饱。其次，就是对问题追根究底的好奇心。实际上，这与古希腊城邦的政治土壤是息息相关的。在一个允许问题被公开、被披露、被讨论、被质疑的土壤中，人们天然就拥有这样做的自由，而不需要承担任何可能出现的风险与迫害。正如爱因斯坦所说，产生自由学术必须要满足3大条件：生存的自由、言论的自由、心灵的自由。此时我们回看逻辑学，逻辑学强调的并不是一味的接受、背诵、执行，或者是毫不犹疑的坚定相信。逻辑学强调的是审慎、质疑、思考，有原则的去相信一些命题，这就是一种典型的自由学术。它是极具希腊精神的产物，也是古希腊文明留给全世界的学术遗产。